bento. What the f is this color? 3-in-1 bento box. Hi, 大家好，我是小老鼠。今天这影片呢，我是要来介绍在 Guardian 买的东西，因为他们最近有42就是40%到58%的 discount， so 我就趁这个半价的 discount， 我就去买了好多东西。我现在是上了粉底，就是妆已经差不多7-7-8-8好了，然后只剩下就是腮红跟口红，因为我买了很多腮红跟口红，然后给你看。我买了这些 Can Make Blusher， 很多 Can Make Blusher， 就是4个 Can Make， 2个 Maybelline The Lip Tint 11号色，它就是有点粉红粉红的感觉。然后我看那些 YouTuber 他们介绍，他们说就是会让你白里透红的感觉，就是它就是从里面透出来的感觉。天哪，我发现其实我们不会讲话哎，怎么做呢？怎么办？哎，好美哦！然后现在是用它的刷子。哎，好美哦！讲真的，这是我第一次用 Can Make 他们家的产品。嗯哼，其实。有很厉害吗？是我皮肤状况很差还是怎样？我觉得就是这样哎。为什么我看他们涂的这么美啊？是不是因为我的皮肤状况太差了？其实不错啦，就是。粉红，可是这个不是应该要有 glow 吗？就是还会有一点闪闪的，可是在我的皮肤怎么一点闪都没有？不过那个颜色是蛮显色的，而且的确是很 versatile， 就是你不管搭什么妆都可以的一个颜色，就是 a very normal pink color. Can you see on camera？ 是不是应该要搭一个唇彩才好看？然后这个是 Maybelline， 这是 Maybelline 的 Seductress 65号 Seductress。然后我看了蛮多人。就是蛮多 YouTuber 擦，我都觉得挺好看，不管是在比较暗沉的肤色，或者是比较亮的肤色，都擦起来都不错看。嗯，我觉得它的那个 applicator 这个有点大。其实我现在如果擦素材的话，我都会用一个 brush 去把它的外围就是分，怎么说，就是把那个外围晕开，就不要这么的明显一条线这样，比较自然。不过这唇彩真的有点黏，你看。黏黏的，不过这 color 比我想象中的深呢。我以为它是 very pink nude， but 现在看起来有点深。然后呢，再来我们用这个。我觉得我踩雷了。怎么办？
cannot. What the f- is this color? Oh! 他们骗我啦! <音><音>这是什么鬼? 这是紫色吧? Hello? 谁要? 我不要 我要浪费我的钱，我已经很穷了。 Oh no, it's what the what? 我明明做好功课我才买的耶。哎，我明明看那些 YouTube 的涂到就是很好看啊，就他们也是暖色基底的，可是为什么我涂那么难看，很难看？哦，我好想。 哦，等下，我要卸妆，太可怕了。还好我是半价买的 ，Can you imagine? I mean, yeah，还是很浪费钱啊！天哪，我的天哪！算了，我现在已经卸了妆了 ，OK。 然后呢，就是刚刚这支很恐怖的，这个是 Founder 115，千万不要买。大家，如果你是黄皮肤，我真的劝你不要买。我现在来上一个我比较信任的颜色，这个是 Color Key 的奶茶色，这个超漂亮的 ，OK， 很恐怖，因为我以为刚才这个颜色会是配。 我这个衣服颜色，你知道吗？就是 ，anyway， we just don't work， 这个是超级滑顺，而且 very lightweight， 然后呢，我要在这边还有点紫紫的耶，怎么办啊？哼，不要，没关系，我用这个深色的，这个是焦糖，就是有一点。 红砖的颜色。如果你要 try Color Key 的产品，然后你不知道要买什么，我觉得这个是无敌的 combo， 他们是一起的，你知道吗？你就是要两个一起配才好看。你看，就是下面是奶茶色，然后上面是焦糖棕色、红棕色这样，就是超级好看啊。 这个是有一点香槟，然后有一点棕红棕这样子的 feel， 然后又有一点 nude 这样子。这个是12号，大家我买的都是别人推荐过的，要不然我是不敢随便乱买的。可是那个 Maybelline 的我还是踩到雷了，没关系。 人生就是在错误中成长，就是比较土一点的颜色，就是刚才那个是比较粉红，嗯，对，就是有点土色这样子。OK。 所以现在 swatch 完的这个是 Glow Flare Cheeks 的，现在呢，我就来试一试这个。就是看每个 YouTuber 都是赞到爆，就是说必买这个颜色，而且这个是有血色感的系列。这是17号，这19号，这个是比较 Orange Brick， 就是有点橘棕的颜色，然后这个是。 土色，土一点。好，17号，有一点橘棕色。嗯，哇，太好，它没有爆掉，怎么那么难开呀？哦，我也难开。就是橘棕色的
Oh my god, 好平滑哦，好滑哦。然后你看这样颜色，就是这种橘棕色的感觉。上在脸上看一下，哎，我觉得不错哦，我觉得不错哎，就是很适合我今天的妆，就是那种淡淡的橘棕色透出来的感觉。其实你没有看到那个颜色吗？哦，其实我再上深一点给你们看，就非常的橘棕，然后我觉得很适合我的皮肤颜色啦，我的皮肤颜色就是非常的黄啊，然后它就是，真的好好看呢，好漂亮哦。很好很好很好，我终于没有买到雷品了，色不色？19号土色调，真的就是那种非常 nude 的，非常土色的。往上再手，好，这两个的差距就是这样子，一个就是 nude 19号，一个是17号，所以现在我要来试一试19号。哦，这个也不错哦，这个有那种就是从内到外散出来、透出来那种感觉。不错哎，真的很不错哎，有吗？哦，这个好看。我觉得我更喜欢这两颗，因为这两颗应该是比较适合我的颜色，也适合我的妆容。然后这两颗呢，我是觉得还好啦，A bit overrated 嘞，因为它很有名嘛，就是好像大家讲到 Clinique 就是会讲到这个，可是我真的觉得还好，但是也没有到踩雷，好吗？现在呢，我要来介绍，哦，对，忘了告诉你，哒啦，就是。Guardian 送的，如果你买超过100块化妆品的话，你就可以拿到这个 3-in-1 Bento Box， 就是便当盒。哦，好好看哦 ，so cute。然后它有两个颜色，一个是粉红色，一个是青。然后粉红色呢是另外一个卡通。然后我觉得这个就是比较简单，就是比较美这样子。我就选这个来看一下它里面有什么。大家送我一个保温瓶耶，而且 it's mint green color， it's like pastel green color， so pretty guys， 好美。 Oh my god， 然后你它里面是这样子，还可以放茶哎，那里面 ，Oh my god， 天哪！哦，它又出现那个，它又出现那个，温度哎，很不错，很不错，很不错。还有一个我超爱的。Oh my gosh, this is literally what I need. 因为我上班的时候有时就会
打包便当去公司，然后这个简直就是我需要的，哦，很可爱耶，嗯，然后它是两层这样子，然后剁下去这样子拿的，就是这样子，超漂亮的嘞。好开心哦，拿到这个 free gift， 然后那个盒子都是一系列的，天哪 ，OK， 我很开心。然后它里面是做这种可以就是，可以放冰，然后会保存那个温度的一个外层这样，内层 ，sorry。Oh my god, I love it. 我现在来介绍我买的山普系列。先呢，我来介绍这个。这个呢，我是有用过他们的 conditioner， 这个，然后觉得不错，蛮有效的，就是蛮滋润，我很喜欢。然后我就买了他们的山普一系列用，应该效果会更好吧？我还没有用，所以不知道。这个是韩国的产品，嗯。这里，然后它是 coconut water 系列，就是椰水的系列。然后我买是因为我觉得它很漂亮，而且这个是透明的，所以看起来就是很 classy。But 我用过了，我觉得除了它的椰子的味道可以 last 到隔天之外，我觉得。它的 shampoo 很干，就是一样干，跟我现在用的 Pantene 一样干，所以我不会再回购。这个呢是马来西亚本地的产品，然后它的 brand 是 Summery， 然后这是 Camomile 系列，这个是 Ginger 系列，这个是那个雏菊，这个是姜。然后呢，我洗起来它泡泡很多，可是它不会到很干 ，which is very good。那平时如果你洗一些非常干的 body shampoo， 你就是会觉得哦很紧，然后你必须要涂一些 lotion。这个我不用涂 lotion， 我也不会觉得皮肤很紧很紧绷这样子，所以就代表它不会很干。可是它泡泡有点多哎，所以我不知道它。他说他是有98%自然的成分，可是他泡泡超级多的，所以我不知道他是怎么弄出来的，因为泡泡是因为有添加化学的嘛，应该是那两个 percent， OK。还有我买了这个卸 jelly makeup remover， 它是 gel 的，就它不是油也不是水，它是。不是霜，那叫什么 gel， 凝胶吗？ Anyway， it's gel。对，然后呢，我之前是用过这个，我之前用这个，你看我都用到底了，然后超级好用，它就不会，因为它不是油，所以它不会油，然后它可以很有效的去。就是清洁掉我的化妆品，所以就是大推。然后呢，它又不会干啊，什么都不会，完全就是非常好的一个产品。然后呢，我就去买了它的另外一款，因为我找不到这个，所以我就买了这个。我感觉应该差不多吧，所以对，我就买了。好的，今天影片就到这里了。我已经介绍完我所有在 Guardian 买的东西，然后呢，他们现在还在 ongoing promotion until 5月16号，所以你们要的话赶快去抢哦，因为我觉得半价真的是有点划算。然后如果你要 try 什么产品的话，也可以尽量在这时候去买，这样子的话就不会。You know， 如果你买到不好的产品，就不会那么的生气，好吗？如果喜欢我影片的话，请点个赞，还有 subscribe， and
do anything you like 啊 ，OK， like， share， comment， subscribe， OK， 还有去 follow 我的 Instagram Monolith Treasure， OK。